好，欢迎来看到呢，行政院推出了纾困 4.0 方案，其中针对无一定雇主、劳工或是自营工作者呢，包括了摊商在内，发放了现金补助。但高雄不少的摊商呢，因为没有税籍登记，也没有加入工会，因此呢领不到。其中有名卖臭豆腐的摊商，真的快要撑不下去了，摊子开不了，没有收入，却得要养家糊口。而像他这样的人呢，全台还有上万人。现在大家透过连署，希望声音能被听见。里面如果膨胀了、空心了，就没办法再炸了。看着养家活口的食材坏了，不能使用了，卖臭豆腐的韩先生相当无奈。啊，这一个月当中也没有收入了，没有领到这些补助哈，我们不知道再怎么过下去这样子。疫情影响不能摆摊，却还得支出一家四口生活费，压得喘不过气。掉差不多三成。市场卖水果的摊商生意也同样受到影响，掉了好几成。出力了，他慢慢的推，啊，这个不行，那个不行，啊，那个功力了，差不多十个有九个过。隔壁猪肉摊也一样惨，但生活还是得过。这些摊商看到行政院纾困方案，好心动，却又因为没有税籍登记，也没有加入工会劳保，怕会看得到吃不到，再多的苦也都只能往肚里吞。一开始在去年的纾困方案里面。没有税籍跟没有加入工会这些摊商，他基本上是领不到这些。如果说在这一波的纾困里面还不能让他领到这个纾困，我觉得对摊商来讲是雪上加霜。高雄目前有1/3的摊机场，他有做联署。以高雄凯旋夜市来说，300家摊商只有少数有税籍登记，大多数可能都领无补助，因此全台12000多家摊商发起联署活动，希望中央能听见他们声音。每个家户的每个人的平均这个收入，那在高雄这边的话，大概13000，两倍的话大概就是26000。虽然针对无劳保、农渔保的自营业者提出纾困方案，但申请过程繁复，限制门槛高，他们只希望疫情能尽早趋缓，才是真正的解决之道。华视新闻林婉瑜、许福杰高雄报道。